今日就想同你朗讀呢本故事書，叫做《小蜘蛛畢業了》。媽媽第一天帶小蜘蛛到幼兒園的時候，小蜘蛛又緊張又害羞。她還聽到小朋友大聲的叫着：它不是昆蟲，怎麼能進昆蟲幼兒園？獨角仙校長說：想上學的小朋友我都歡迎，每個小朋友都是我的寶貝。小蜘蛛就進到昆蟲幼兒園了。歡迎小蜘蛛。在幼兒園裏，小蜘蛛不敢交朋友，常常躲在角落裏結網。放學後，天牛老師都要拿着掃把清理角落的蜘蛛網。小蜘蛛出來跟大家玩哦。有一天，一個甜美的聲音吸引了小蜘蛛。它抬頭看，是一隻漂亮的瓢蟲。沒有人要跟我玩，小蜘蛛說。來，我跟你一起玩。瓢蟲一靠近小蜘蛛，就大叫了一聲：哦！小瓢蟲被蜘蛛網黏住了。老師快來！小瓢蟲被黏住了。小朋友慌張的找老師來。天牛老師把長長的觸角伸給小瓢蟲，像釣魚一樣把它釣了起來。小朋友都為老師鼓掌。老師好厲害啊！不要怕，如果掉進網子裏，老師會來救你。天牛老師告訴大家：小蜘蛛你看，外面有秋千和滑梯，還有陽光和大樹，不要躲在屋子裏。老師這麼說。小蜘蛛，不要躲起來結網了，我才不會被黏住。小瓢蟲說。對不起，小瓢蟲。小蜘蛛很難過，它決定不再躲起來了。它跟瓢蟲一起盪秋千。小蚱蜢、小螳螂跟它拔河，金龜子兄弟跟它換跳繩。打排球、放風箏的時候，更是少不了小蜘蛛。每個小朋友到學校的第一句話都是：小蜘蛛來上學了沒有？昆蟲幼兒園一年有4次畢業典禮，每次只有1位小朋友可以畢業。今年夏天，誰可以畢業呢？老師說，小蜘蛛勇敢、活潑、善良，進步最多，可以上小學了。獨角仙校長要為他舉辦一場畢業典禮，讓他到昆蟲小學去讀書。老師對我這麼好，我要送他一個禮物。我只會吐絲結網，織一張厚厚的網子，送給老師當棉被。小蜘蛛說。老師一蓋上就會被黏住。媽媽說。送什麼好呢？哦，有了！小蜘蛛花了一個下午的時間，做出2根鉗絲棒。老師，這是我自己做的，可以纏住蜘蛛絲。謝謝你，常常清理我的網子。你畢業後，我就不必清理蜘蛛網了。不過，也許我可以用它來黏灰塵。天牛老師開心的收下禮物。雖然大家都捨不得，但是小蜘蛛還是畢業了。
各先校長把畢業證書交給他，大家都為他鼓掌。校長很高興，也收到一根鉗絲棒。他打算把校長室的電線清理清理。又到了昆蟲幼兒園報名的日期，看來我真的用得着鉗絲棒了。小蜘蛛的妹妹跟着媽媽也來報名了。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